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DC Field 的阿奇。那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这台 Alpha 850，是 Alpha 900的平价的版本。那它是一台全幅机。那我们一起来开箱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这个 Alpha 850的相机里面有什么吧。好，那我们先打开它。那再打开它的话，还有一个是背带的地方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主体，我们的主角 Alpha 850要出厂了。那它跟 Alpha 900一样，它的像素都高达2400万。那它们两台有什么不一样呢？第一个 Alpha 900是每秒可以到5 frame per second， 然后 Alpha 850它只有3 frame per second。那观景窗的部分的话， Alpha 900的话也是可以到 100%， 那 Alpha 850它稍微低一点点 98%。 但是呢，它们两个的价钱就差很多了，一个是89900，然后 Alpha 850就只要59900，是目前市面上全片幅的机器来说是最便宜的。那在功能上面的话，他们都会有那个 CMOS 的那个移动式的防守阵，然后还有两个双离的影像处理引擎。那在正面上的话，其实可以看到850跟 Alpha 900的话其实没什么不一样。那目前我们装在850上面的这颗的话是蔡司的85.4，是一颗蛮高档的一颗镜头。那其实它现在850这台机器的话，它是可以装差不多所有的 Minolta 以前 Alpha 接环，还有说你 Alpha 的接环的镜头。那如果说你用的是那种 DT， 就是给 ASPC 用的那种镜头的话，相机会自动做裁切，然后裁成1100万像素。那我们现在来到机器的左侧面，那你可以看到是一个外闪的同步触发器，然后还有在下面的话是那个对焦点的选择器。那我们再转过来看一下，那转过来的部分的话基本上就是一些连接孔，像这个是遥控器的接孔，然后下面的是那个外接电源的连接孔，然后呢再过去还有 HDMI 的高画质输出，那还有 USB 跟 AV 端子的输出孔。那背面我们首先看到的是它的光学的观景窗的部分，那光学观景窗的话，它的视野率刚刚讲过是到 98%， 然后放大率是 74%。 那因为这台是全片幅的机器，其实看起来它的视野都很大很舒服，那比起一般 ASPC 的那种小小的观景窗来说是好很多。那在背面的话还可以看到它的三寸的 LCD， 那它的解析度高达92万像素，那看起来的那个照片啊或者是操作选单之类的都非常的细腻很漂亮。那在后面的话还有比较特殊的是还有 Sony， 就是他们继承 Minolta 那个防守阵 Steady Shot 现在称为。那其他的部分还有转盘的部分，那它是有两个转盘，前后两个转盘，操作起来的话非常的方便。在机器的右边呢是 Alpha 850的机卡插槽，那么在打开之后呢可以看到一个是 CF 卡，然后另外一个是 Sony 他们家的那个 MS 卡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到 Alpha 850顶部的部分。那其实你可以看到它的顶部的话有一个蛮特殊的一个菱角的造型。那在相机的左边的话是它的主要的功能模式，那除了传统的 PASM 以外，那 Auto 的部分也是有，那也提供了三组给 user 自己去定义的参数的部分。那比较右边的部分的话有一个很小型的 LCD 的看板，那是提供了一些那个参数设定的部分给使用者去使用，但是我个人觉得是有点太小了，直接用 LCD 可能还比较方便一点。那其他的部分就是一些像那个曝光补偿啦，然后驱动模式啊，或者是白平衡 ISO 之类的一些调整，然后上面还有看到刚刚讲过的那个另外一个调节流。那它的三脚架孔是在底部的中间的位置。那电池孔的话，我们来打开来看一下哈。那我们这次用的电池的话是它的型号是 FM500H。那根据它的原厂规格，这是 IPA 的测试的话，是可以拍到880张的一个数量，是蛮不错的一个数字。好，那 Alpha 850呢，它其实它的操作系统，如果说之前有用过索尼的其他的机器的话，它们的操作其实模式都还蛮像的。那在面板上，如果说你按下 FN 键的话，其实就有一个快速调节的功能，你可以针对你不同的参数直接做调节。
那如果说进去选单的话，你看到说这台相机的解析度是高达2400万，那因为现在是 16:9， 这是2100万。那如果说我们现在是模拟那个 ASPC 的镜头的话，我打开之后，你会看到它像素会只剩一半，这是1100万的像素。那在相机的操作的部分的话，我个人觉得说有一些还有贴心的功能，还有一些新的功能，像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动态范围最大化。那这次的话，它有好几个选择，一个是原本在有的 DR 标准的模式，一个是进阶的模式，然后还有一个五阶的动态范围最佳化的模式。那我们稍后在一些测试照的话，可以看到它的一些效果。那还有一些比较特殊的地方，像那个风格设定，就是说呈现的色调。那如果说你今天选的是鲜明的模式的话，那其实就很像说你惯那种很饱和的那个设定，其实还蛮讨喜的。那其他的部分的话，像都应有尽有了。好，那我们在外观的介绍还有操作的部分，我们简单介绍到这边。好，谢谢大家。